终南山有位精于卜筮之术的神秘老道，因终日盗骑毛驴昏睡，被世人称为睡道人。他推算出契丹即将入侵清河，攻占开封，若能指引清河八郡齐聚共抗，方能保百姓免遭覆巢之祸，便离开终南山，前往了清河。清河有一对双胞胎兄弟，叫绳文、绳武。哥哥绳文儒雅侠义，却体质孱弱，无法习武；弟弟绳武天生孔武有力，单纯善良，却不能言语，所以兄弟俩总是在一起行侠仗义。儿时因家境贫寒，父亲无奈之下，打算将体弱多病的绳文扔到山里，留下健康但不能说话的绳武。母亲虽心如刀绞，最终还是狠下心来同意了。悄悄跟着上山的绳武发现，父母竟是要抛弃哥哥。绳武觉得若哥哥不在，自己独活也无意义，便偷偷留下陪伴绳文，兄弟俩相互扶持，艰难走出深山。此后，兄弟俩以皮影戏谋生，一人唱，一人演，在演绎中逐渐领悟出一套独特的武学。但因弟弟不能言语，最终被戏班逐出。睡道人在清河皮影滩前找到绳文、绳武兄弟，告知契丹大军将南下，侵占清河，直抵开封。他指出朝廷自顾不暇，清河百姓需自救，应组建民间义勇组织，招募有识之士，共卫边境。兄弟俩本就心怀大义，见老道武功深不可测，便答应了。在其指引下，找到了首个目标队友烈焰。契丹人在清河打谷草时，烈焰险些命丧契丹铁骑，幸得王清相救。他望着满身伤痕，却仍将铠甲脱下，赠予他的王清骤然领悟世间竟有这般侠者。受王清感召，烈焰首次翻开兵书研读，决心效仿王清，有朝一日能奔赴战场，成为保家卫国的侠士。在睡道人指引下，三人又寻得了风能奇。此人曾受莫山道奇人点拨，习得机关术皮毛。其机关术虽仅得皮毛，却足以支撑实战所需。雕八爷就是他以机关术所救。他与月神黎真真是挚友，曾为其打造盲文书籍、素月护手，并雕刻铜人。相传名震江湖，机关密布的月神居所也出自他手。接着加入组织的是清河有名的鬼手医师蛇郎中，他曾师从名医，以救天下人为己任，尤其擅长医治中毒之人。但随着对医术的痴迷，他渐生钻研毒术的念头。听闻曾掀起孟奎之灾的毒医孙不器曾在清河留下踪迹，他便一路追随至此。他虽医术高明，却行事诡秘，其映照抗辽的真实目的无人知晓。18岁时的裘月海设想过无数种人生，或许是跑得最快的街溜子，或许是市井小贼，又或许是每日仅钓得一条鱼的渔夫。无论哪种，都是小小的最平凡的普通人，绝无可能成为保家卫国的大侠。但很多年之后，他才明白，原来日子不是自己想怎么过就能过成什么样的。那些冲进你家烧杀抢掠的人不会管，那些嘶鸣的战马与坚硬的铁蹄不会管，他们踏碎了战士的铠甲，也踏碎了普通人的屋瓦。于是他将那条没吃完的鱼和闭上双眼的人们一同埋进了地里，握紧村里最后一杆长枪，向那个叫烈焰的人点头，和他一起来到了百草野。我叫裘月海，从今天起算我一个。后来的裘月海枪法冠绝一世，独创了大清宫萨塔流星，还凭借一手无人能敌的射星拿月，独自一人潜入契丹大营盗走兵符，搅得契丹天翻地覆。梨园出身的古月至始至终都只有一个愿望，将琴弹给很多人听，山间的樵夫、路边的老妇、学语的孩童，不管什么样的人都能静静地听懂他的琴，并回以微笑。直到有一天，他发现人们不再来听他弹琴了，人们也不再微笑，取而代之的皆是惊慌的表情。他们不再为他的琴声而停留，耳朵都被哭泣和呼喊充斥。古月茫然地望向人们逃离的方向，铁骑踏起滚滚硝烟，原来战争起时人们听不进乐声。于是他收起了琴，握住了烈焰向他伸出的手，加入了抗击契丹的队伍。为了在契丹铁骑下护住这片土地和百姓，曾经素未谋面的8个人聚在篝火旁，商议御敌之策。在之后的日子里，他们改建防御地道，转移安置百姓，安排各派义士在山洞教授民众武功。如今万事俱备，即便契丹铁骑压境的预言成真，
亦有底气护得清河百姓周全。清河有雕，名为雕八爷，相传乃河东第8郡，有清河第1美雕的称号。他凭借一雕之力独占一位，将8郡之首的绳文、绳武两兄弟挤得并称一郡。他乃半雕半机关，住在春秋别馆的山上，曾是清河的山野鸟兽之王。契丹入寇捉住了雕八爷，豢养不成，就砍断了他的鸟喙、爪翅，将他丢在野外等死。所幸遇到了风能奇，以机关术为他造了一副最利的铁爪金钩，让他重获新生。通人性的雕八爷在安上机关义之后，就反过来帮助清河人民一起抵抗契丹入侵。契丹入侵清河时，想从抱山湖绕到燕北盟据点后偷袭，雕八爷便在此处大战契丹军，以一雕之力打倒了契丹最精锐的小队，彻底挫败了他们的阴谋。后来，清河百姓为感念河东8郡守护家乡，创作了《8郡图石刻》，以作纪念。